我们正好到这儿了，我们来插播一个小彩蛋吧，因为今天正好是我们某一任老唐大龙龙骑士的生日，30岁大生日。你是不是跟我一样觉得他怎么才30岁？差不多，大家掐指就算，差不多快到了。在座都是大龙的好朋友、老伙计哈，我们一起给大龙唱一小段生日歌，送上祝福好不好？ Okay. 我们祝贺郑云龙同志奔四了，来，龙哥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大龙生日快乐！大龙生日快乐！